好像没说对，还有对要对有没有也有那个咪耶，它时间时值在什么地方先延长，这些都没有才对。那你安静一点，完了后呢，就是有点进去，有点出来，有点进去，完了后试图进去，我知道你在那试图进去，然后出来，就这么点小事儿，对，尽量让他少出来，好吧？咱们从头再，他唱的稍微安静一点，好吧？好，来，这就要唱特别，因为你是夫人嘛，伯爵夫人来，气质给他唱出来，所以他说话肯定要，叫也不说慢不腾腾的，但是得有分量，不要完了，这样，不那么轻而易举就很轻松的就说过去了，好吧？好 ，OK， 他把它连的真的好好的连，已经准备好了。重音别反，好吧？就说，但别松掉，但就 more，好吧？来。没听见。尽管它就是说不是特别这个，但是你还得有，好吧？来。这么延长不要咪，别唱，就慢慢走，唱句子，不要在一个音稍微长点的时候不要就这个好吗？来，来。这就是你看字就是这就是不到位，所以我们老听个所以呢，字头就你刚不是问我，就是你不太清楚什么叫就是咬到后咽腔，就跟说话这个话下一个字到，你都是从这起，你平时说话是这样的，唱歌也是这样，也在那儿，你到那以后呢，它就容易跟呼吸就是挂上，好吧？好，就到这了吧？在那个到了以后，咪哟还在那，不是咪哟，别往外出，咪哟一直就这么走，看，咱们从这儿从头来一遍吧，把它接下去，好吧？安静点。唱情不唱声音，就是说，不要老给太大，我老得离开你，你要就太冲啊，不是那么大劲儿，但是得有，来，别怕别这么唱，就一开始就有，就说别就溜进来。想来点强音吗？用身体去让气息去做，意思就是说用整身就别往外出，用这些力量，别就说气住，就是别往外出，就简直好像就有戏了，就是这样就出来了。就刚才那个，你看，
就够了。你给表情，不是说给音量，好吗？好。对。过程就到了，好吧，就咪，这样唱，好吧？刚才那咪有好还是不太准。al mio， 哎不，mio，对，对，mio，来。念多了，不是多喽，多喽，就搁到那儿就轻轻搁到那儿就行了，好吧？al mio。别嘟到这儿来，啊，下去吧。tesoro 不是 tesoro， 你必须得还得要说出来，哎。o mi rendi， 尽管它是这个连音，你还得 di， 还得有，还得有 mio tesoro， 好吧？想在前边一点，好吗？想在前面就是准备好，不要太晚，你到时候再进来的时候就有点晚，好吗？来。老要就下意识就要给他做强弱，不要你就因为你把这个整句子唱出来，你用不着没这个必要也没说，你就就够了，好吧？别忽然一下做一个强弱的，就把这唱一个句子，来。你说你得把这个字，根本没有觉得这你要死或者难受，那你不能。字儿咬字儿，不要不敢咬，好吗？要不然就意思就出不来了。好，来。他唱的是第一遍，没关系，您从这接下去吧，没关系。这就是因为你在这分配不好，每一个你给的都完了以后要
还是能听见哦咪拉，到这里以后气儿就不足了。就是还要那个完了后就是这样深呼吸了不是吗？完了后就是这话就感觉有人呀，就是你看见那有个目标有个什么彩带或者什么东西，你就在这拉哦咪哪啥哦咪拉小门莫里，这才是要有的地方，你就哦咪拉就已经给出去了，到这就晃悠，好吗？就分配好了，就是说气息还得把它呼吸好了以后控制好，慢慢的给。这个时候就是还是这种保持那个就那个打哈欠的时候就准备打的就那下的感觉，老是那个呼跟吸老是对抗，老是要处于这种状态的时候你才能保持住。你不放心你尽管你吸着唱，这有对抗的时候，这个往上之后，你就声音会这么的走，好吧？来，就没了 ，OK， 走来，第二遍那个。别怕，整声。吸我这个声，别这么站，好，你先没准备好，来，就从哦咪开始上。这口气压根儿就给呼出去了，还吸出去了，是吧？鼻子跟嘴一块儿去，人家应该听不见你的呼吸声音，鼻子跟嘴一块儿去，这就深，完了后你就咪，再接着说好吗？还从这儿来吧。就是怎么说，就那个风吹的，哎呦，就风吹的你呀，就不是有点这样的感觉，这也是一种感觉啊，你感觉不到就想别的办法，就是这，还是就是后边有一道板子嘛，就是这后咽壁，你就把它挡住一个板子，就老往这靠，老往这靠，老这么靠，你就把它你就不会往外杵了，好吧？OK。走，就是任何这个高高低低都往那个方向走。你看这不低了，我还在往那儿走。那样，就从的麦开始，你就不要把它呼噜过去。我老听到对，掉下来，还有一个就我就是下意识的，可能就是忽略这个不重要了，反正也好唱就不注意，不要每一个字儿都要在你那个要穿起来，在你的呼吸上走。来。
有点就是还是吸，就是没办法，我没别的可说的，就是还是吸，还是在往里吸的这么走，里边就往这边就这么射，所以呢，你要像那个滑音的时候，就这个滑音也就不太好听。比如说你要是就不顺，就有卡，这就说明因为你往外走，所以有这个卡。要说没这个卡的话，贴着这个板，它就没有卡。你要有这种这个就是波鸠风这种气度，但也防止把它给唱的就散掉架了，这最后找不着怎么回事来着？这首歌就散掉了，还是要把它拢紧了，但是还是要唱它的线条。完了，你要这个字儿啊，你要老在口腔里头，就是字儿跟这个那个腔体老要都在口腔里摘不清楚的话，你这个线条就出不来。所以呢，实际上你呼吸好以后，把这个字，比如说我们说起点，你搁在这儿说也好，就你自己的感觉，或者贴着这儿说也好，实际上气儿它在这就动它的音乐，你就在气儿上就说就唱你怎么进怎么它就在那腔里头走。你不进腔的话呢，你的线条就出不来，因为你老在那进出，就老觉得你音乐上不顺，这因为你不进腔体，你做不到，好吧？好。
这是一个小歌对吧？咱们就是上1年级都唱是吧？1、2年级都唱。就说你条件好，反正也没事儿，正常也可以，反正也没有什么大的困难，也能唱下来。但是也还是使点劲儿，是不是？也还是不是特别舒服。因为什么呢？我在这坐着看见，往这么走，我说就是这么走。这就觉得好像这个鼻子这样，完了以后这个嘴唇变成这样了，就是就全部都往外拽，这样的话呢，你就没有什么音色，这你又不进腔体的话呢，就没有什么泛音，条件好，这歌又不大，完也能唱，完了以后呢，那这就算了，把那音乐唱好点吧，那个字儿，你看你在床上躺了3天了，就说 Svelja 你醒来吧，你再别这样了，我的你那的。你就没有我看你身上没有这种感觉，没有在跟谁说话，或者你不要再睡了，你没有跟他在谈话，没有跟他在说话，完了后来就这样，这就是我们的好像有点就是通病容易犯，就是不要特别小看这样的小歌，尤其这样小歌，我们就既然声音上不要有太大的顾忌，也能唱下来的话。那就在音乐上多下点功夫，好吧？咱们这你看，这不3 giorni sono，你3天了，你在床上啊？但是你呢，2次你呢都应该不一样，你在那儿已经3天了，完了外边你看脚锣鼓上肩膀里你那的是你的，咱是哪个？对，你那的，你看2遍重复，它重复我看见了，你也想做上，但是你必须得感觉到才去做。你们说为了上边写的坚强我做，下边说的健弱我做，他为什么让你这么做？他让你去感受，就让你说要做出这种表情，就让你去体会，完了以后再表现出来，好吧？完了以后，你看都说2遍，你就每一遍都应该不太一样，是不是？看，咱从头来，好吧？好。能不能咱们能突然有这么个声音呢？说话，你跟人说话，你不能这么说，人有病，但人家不爱听我们唱歌，因为我们说话老是不自然，对吧？你说 tre giorni son che Nina in letto se ne sta， 他在那儿3天了，在那儿说。来。这都是 piano， 你跟病人说话，多用心，不要用那个音量去说，好吧？因为这也不是大歌剧，用不着，好吧？来。对，我马上就想到我少说了一句，就是没有让你挂的那么满，也没说让你就卸下来，也不是这，好吧？也尽量就是调配到合适一点，就说深呼吸，完了后在那儿轻轻的说，好吧？来。你感觉得出来吗？感觉得出来。对，刚把特搁进去，就出来了，就永远就放在这个位置上，尽量争取，好吧？来。不足这是你又咬不到那个，因为在那晃，你搁不到这儿，所以你用不上劲儿。
就你看你呢，脑子走在前边，就是你的情绪走，人要特别积极，不要这样，你看，老是处于积极状态，因为你要用这些，包括你前边后边，这都是一个你要给它做这空间来嘛，你就得积极，要不然出不来，好吧？好。哎，包括你的所有的地方，老是处于这样，多少但老有，来。字头 K 你呢 这就是不进腔体的，就是不挂气儿的声音，就显得一下就单薄，就跟小孩一样了，好吧？还有一个那个，那地方还说你呢，就你，要不要下来？这个积极状态老要保持这种兴奋状态，好吧？来。中文先把我给搅黄了，等会把它唱完了，别花下来。如果这样，他为什么不写两个，把它变成3连音，就让你撑住了，好吧？好。OK。听见你呼吸的声音。来。而且那个你得回到那个哪儿出来的，回哪儿去？你要搁到这儿，你才下一个字从那儿出来，要不然就回这儿了。好吗？试图搁到这儿，来。对，我跟你说，哎，我刚才说，就说用整身，就不是说要你的音量，让你用整身。这一下出去了，好吗？可以做，但就是用整身做，不是要你的音量，好吧？对，in 要不然就好吧。别这样，干干净净，简简单单，就跟写的一样。就这么出。好，来。要见上这儿，还有一个你得醒来吧 ，Svelia 在这 ，Svelia 这样开吧 ，Svelia 这就直了，就死了，好吧？来，听不见字头 ，Svelia 的 ，Svelia。
下被嘛就给带出来了。老用这个嘴唇啊，咱们现在不那个想让它进去的时候，嘴唇最后也是要用的。现在呢，你因为帮你的倒忙，所以能不能咱们手把那个嘴闭上，里边张开，试图那么张，好吗？就跟想打哈欠的时候，旁边有人不好意思，你不也捂着嘴打吗？就那样的感觉，试一试。OK。Svälja，就从 svälja。你看就特别随便，你知道吗？一定要讲究，每一个字出来之前，因为它歌太小了，就那么你看这一小节里头就一个音儿，然后梆梆梆梆，你就给它唱成这样，就一杯水了，好吗 ？OK。就你看他都给你写了弱嘛，他都帮你了嘛。那个叫可以用，但是这个是因为情绪需要，你可以用，好吧？好。我就完全我什么都没发挥，他就这么写的，我就这么做的，好吗？好 ，OK。身体积极，死的就这样，死的，活来。Accio right。Accio non dorma più。Mia Ninetta. Mia. Okej.别张那么大，真的别张，现在帮你倒忙，你知道吗？我相信你现在特别想坐在这儿，就因为你老撅来撅去，老拽出去，OK，就试着不张嘴，你肯定没事儿。矫枉过正太过了的话，好吧，来。就说到这儿。掉下去了，这是一个字就还在这儿，好像要弄下吧，第二页就不管了，松掉了，好吧，来，你在这个多先换口气吧，因为怕你因为这个地方需要你做点表情，你要这一口气的话你唱不下来，还反倒不如前面换口气，完了以后从容一点，把那 P 唱完。好，来。没关系，你那个take time 怎么说？那个时间你拉宽点没关系。进二房子。谁都不会跟你抢。
就把最后一句唱了吧。从这开始说。对。你回去感觉吧，这些东西那个都是感觉。现在这对，也不往出去进，你体会不到，这就慢慢去体会。所以不要小看这样的小歌。好吗？谢谢老师。一定别往外撅，往里送。好。你自己觉得呢？不好。怎么不好了？首先声音有点哑，不干净。然后那个也是出去进来，好像。对，自己有意识就行。对，自己能有意识就已经有进步了，对吧？好，这个就是怎么说呢？这个剧情你都知道，最后就是爸爸不让这跟他结婚嘛，所以他就做那不是，你可以站着坐着都行，求爸爸。所以她还是个小姑娘。完了这歌呢又那么舒畅，滴噜滴噜，你听那个钢琴哈，所以特别把它唱得流流畅畅，没有那么多别唱那么大那么散，很紧凑，简简单单的把他该说的话说完。就完了，完了以后就跟你说的进进出出的，一会儿在半拉，一会儿在外边，一会儿在某一个地方，尽量把它能统一，好吧？因为你们声音呢怎么真好，声音是真好，就有点浪费，就是不把它就是搁到这个，把它变得更美，你知道吗？把那美的声音，现在我觉得好像是应该是加了工以后，应该是不是更美？但是现在就是搞得好像。就是呲里擦啦的，不干净，好吗？就 O mio bambino caro，就按这个语言去说，很简单。完了咱们开始，完后我再跟你说。好，来。non caro, o mio pappino. O mio pappino. Babbino. Pappino. 不是 babbino， 是 babbino。Pappino. Babbino。Pappino。你看，你说出来就跟我说嘞，这 babbino，babbino。
巴比诺。而且你看，这就是在嘴上说，嗯巴比诺你做不出来，你只有在气上才说巴比诺，没有这么多东西。巴比诺。哦咪哟，不是哦咪哟，是哦咪哟。OK，还有一个别唱那么长，你看这儿那个哆，基本上还两个 P， 好吧？来。你求爸爸的时候，你不会哦，你不会，你说哦，你爸爸是吧？哦咪哟，爸爸，你看不要当哦，这不真实了，好吧？哦咪哟，巴比诺卡。这是个大人唱的，不是小姑娘唱的。你看，这就是因为你全在嘴上。对，你这是什么？你的声音啊，跟你的字儿啊，全绕在这个地方，就是你根本就贴不过去了。不，还有这怎么说呢？就是说啊，后边这个咽叫什么后咽壁啊，这啊，对，我好像说了已经几百遍了，还这句话。这个地方别张那么大，就是你当着别人不敢打哈欠的时候。这马上就来了，这不敢打哈欠的时候，就那一点的感觉啊，这都不用张，你知道吗？就那感觉就吸着，把一个字一个字往里送，不要有噔能撞上说，老是有空间，好吗？而且不要每一个字都给那么多，而且还有一延长或者稍微高一点，当就吐出去了。不要这样，好吧？来，哦咪哟巴比诺卡罗，就特简单，好吧？小孩嘛，来，我不说就是小年轻女孩子，对，哦咪哟，哦咪哟，哦咪哟，啊，你看。出来，你把字，你感觉咬到这儿，或者贴到这儿，试一试。咪哟，不是咪哟。啊。你看咪，还是这样。哦咪，这个声音是正的。对，不知道巴。你是这么唱的？来，两个 B。right。你看，这就是你的这个，而且树这么高的位置干，这不是位置，就是说这距离它拉这么高干什么？就这么一点，平平就这么一点，就这么这。哦咪哟巴比诺卡罗就够了，动作太多太大。我觉得您唱的特别的轻松和容易，我怎么觉得？那你觉得我在喉咙里吗？不是，我说我就觉得特别复杂的感觉。对呀。你这东西太多，而且你每一个音都给的就要往冲锋陷阵的，一有一点音儿就马上就冲出去了，不要的，来，唱情绪，来。哦咪哟巴比诺卡罗，你别去悲了。好，就把这用这感觉唱。你唱个咪别去悲了，我让你听，你就接着唱这个。这个是对的，是吗？啊，这个还可以，这个还可以，相对的来说，对，但是不要使那么大的劲儿。而且你看你咪啪姐，我喜欢，你说的咪，我没觉得你喜欢，咪啪还在这等着呢，就要唱那个音儿，好吧，不用等，因为你这个你随便一张嘴都能唱，就你这么好的条件，好吗？来，好，一句一句唱。咪哟，从前面开始。哦咪哟巴比诺卡罗，你别去悲了，又出去了，保持住。你别去悲了。出去的
就是在这边已经养成习惯了，所以你一天两天改不了，就是说。这样的声音就音色没有什么音色，而且音乐又不连贯，完了后因为你的进进出出也打破你的这个线条，你知道吧？就破坏你的线条，就觉得就不连贯，好吧？来，咪飘去，你脑子先走在前边儿，白罗，还那个落还得哗啦才到那儿，啊。咪飘去，白罗。我要去到那个 Porta Rossa 去买那个戒指，你这得把这话。Wandare in Porta Rossa a compiere l'anello, sì ci voglio andare。完了以后，对不对？得说事儿，你不是跟爸爸说着求他吗？好吧。呀。对 ，warm 的他呢，他把那给你打一个这个的意思，本来就是 warm 的意思，因为唱着方便，他就省略掉了，好吧？完了后你就把它 warm 的，必须你不能 warm 的，就不是你不知道这话什么意思。warm，你看 warm 的。warm 的嘞。对，不是是warm 的嘞，就跟写的一样，对。完了以后，音乐上也没有这些意思都唱不出来，你知道吗？就也还可以说得过去，但是再让他真的去说一说，就不太好。你看，你不是去拉摆这个戒指吗？拉那你看这些，你看每个字头你都不清楚，你看那而且我也不知道你说什么呢。Porta Rossa， 就因为你不在气儿上，所以你就说不出这两个仨来。Porta Rossa。A comperar l'anello, sì ci voglio andare, e se la Andresa Conte vecchio, ma per你得去说，这什么都没有，再没个情绪，再没有个词儿，这个字儿又那么简单，你知道吗？因为你声音进不去，对，这又是一个问题。所以完了以后，音乐上也是就是平平淡淡的，是就不清楚。这为什么呢？你字咬不到气儿上，你知道吗？你搁不住，甭管搁到这儿也好，搁不住，所以就乌里乌突的，就这样，好吗？好，对吧？后边就从 C 尽量唱，你因为这反正中文意思也都跟你说了，那行。
没想到要到那儿呢，这要走在前边，为这个要做准备。OK， 来唱。就是老的那个墙 vecchio 必须要说，这个地方就开始激动，就得往上走一点。再来，一定要把这2个字儿都唱 vecchio 唱出来。哎，对 ，Andre， 第二。唱情绪，好吧，你看还 piano 呢，这儿你看，唱情绪。就是在你嘴唇说的结果，就是在口腔里边说的结果，你就说不出来，你想说，但你就说不出来，好吧，好 babbo， 像这个意大利的 b d g 都是从这儿说的，像 p t 可以 p t， 它比较的就是不那么深 g g g 都是要用这儿的，好吧babbo， 念 babbo something like that 你看你这就不够了，你求了，你求爸爸根本没有，真是你要哀求他，你不会这样的，不必他别。这个你要不坐在气上，你就做不出来。啊，你也坐在椅子脚的一边唱一遍，把这个，因为它又不是特别难。行吗？好吧。就从那儿起，不服劲，还在那说。
我感觉到你试图用一些这些地方，但是呢，因为这个呢，因为它是滴啦哩啦比较多，所以呢，音符上去跟着上去，音符下来跟着下来，就忙得一塌糊涂，你知道吗？就这样了。完了以后，最后就挂不上了，因为你太忙，就进进出出，非要在这儿折腾。所以旋律走，他跟着走，你不跟着他走，用气去让他带他走，好吧？这这就是没有哎，就出去了啊！哎，对，好吧，这种扫的，而且你看意思你都全部都写下来了，咱们再从头唱一遍，怎么样？哎，人家说了，比piano就慢慢唱，而且就跟唱欧米亚巴比诺嘎罗一样，它多高它多低是它的气，它就管着它来走，但是你呢还在这走，别这样做啊！不是控制，你就在原地，别把它当一个高音去唱，原地，那好吧，别跟着音符跑，好吧，就出，也没有让你，不是这个意思，就歌的，对对。就够了，就带一下，撒，重音在那儿呢，好吗？来。这是不管它了，这一个就塌下来。好吧，用这儿，好，咱们继续这次用这儿了。是这样。在这说，闭嘴。不上去了吧？拼了就没关系了，继续下去。拼的是一个字。还在这儿呢，来。你怎么唱的那个？你怎么唱的不太一样了？对，我唱的是每一个那样。对，那个。是还原的。对呀，不。对，他唱的。对，他唱那这唱个什么？你还原了对不对？这是的，对。你好像在那个站的时间长了。哎，对，来，弱，你看上面都写着呢，来，一下就在，不对，一下就张的到嘴。不在这儿，放这儿，你又把这儿忘掉了。字儿搁在这儿。还从这儿唱吧，你这还是上台阶，好吗？你看，这个吧，滴答。
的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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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你只有用这样那个鸟吱吱都是从这儿出的，所以那是嘣嘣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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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就一下就没音色了，嗓子好吧就调出来了。你们一定要事先做好准备。对 ，no no no no， 你们陪着就是好像就是心不在焉的感觉，知道吗？我知道你不是，就给你这样的效果，这就是说你准备不足，在这之前把这个你们陪着就那休息的时候你就那就出去了，好吗？OK。在这儿闹，对嘴。在这说。就掉下来了，一直送，来。但是你要把它当成 C K O V Bro 是一个字，对 C K O V Bro 你不能一个一个字去蹦，它是一个字，你有，但是你在感觉上要把它要 K O V Bro， 它是让你强调它才给你，这都是表情符号，知道吗？得用，不要把它 K C K O V， 就是好像没有联系，是一个字，好吗？哎，不是情绪上的强，哎 ，OK， 或者或者啊。你要是真是贴着这下来，它就会顺。这就说明你的 portamento 做的不好，就是因为你贴不住。所以这样好 ，OK。对，刚才这样不使劲就可以了。OK， 就从这个地方开始。不要太多。咱们也不说什么你到这个时候你得稍微得要抬起来，不就说了，对，尤其是
你什么都给的一样足，完了就贴不住。对，只有贴住，只要让你的声音贴到你的就是还是这个后咽背这儿，贴到这儿，字头完了以后一贴住以后，你就怎么说它都不会出去。这个时候呢，由你的气来给你做的，你怎么说它怎么，你就说，它有，因为它有这个乐器，你已经给它摆好这个空间，老有空间。你要在嘴里头呢，就在口腔里头，你就在那搅拌搅的折腾的，把你自己累个贼死。完了以后又声音也不，声音对不会传，不会好听，会散，好吧？好吧，把最后唱完吧。行。开。唱最后那个能不能？行。养成习惯，最后一个呢？养成永远是深呼吸的感觉。呀。OK。感觉去吧，好，来。要深。这个我就感觉就是小孩儿，啦啦啦啦哩啦啦啦，我就感觉有点这感觉，好吧？所以越是这个低的时候，你得更得贴住一点，要不然就真直了，好吧？还是有啊，要嘣也有，它还是有，像个气球一样。对呀。从这儿，对，不要从这儿做，这个那么低也搁到这儿，或者你想到这儿，好吧？来。就全在嘴唇上。你看我让你坐这儿，就是让你去感觉它，但是你不去感觉，我也没办法，这怎么办呢？会用什么样的办法？可能这个办法对你不起作用，但是用什么样的办法？就是你呀，已经养成就是大的这样的习惯。当然一下你也进不去，但有些时候好一点，就是有些时候这下边呢，因为下边本来就不容易进，完了后你还再不注意一点，就就大白就这样亮出来了。就试试吧，好吧？好。这边上去来。都写着呢，就按写着做，来。出去了。
年级了？2年级。OK， 行，那可以聊聊。OK。这个没考过班的。啊，这个是不是你刚学？对。那你有没有学过一阵儿的东西？有没有？有。什么呢？那个拉沙。Lascia più bianca。好，没关系，我们也可以先把这个稍微弄一弄，完了以后咱们再调也可以，行，没关系，因为这样差不多，好的。不，因为这个你要不熟的话也好。你要我说啊，我感觉什么呢？就是我现在发现啊，咱们多多少少不同城，有些时候我就曾经在外边去台湾还是什么地方去，也是给人听听。后来我觉得特别不好意思，因为老觉得你跟人。我老在说一件事情，换了个人还说一件事情，换了个人还说一件事情，人家你有没有别的可说啊？怎么老说那么一件事儿？因为什么？回过头来，我觉得就大概其出的毛病啊，都在一个地方，就是有人就这深度程度深浅而已，出的问题几乎都差不多，哎，所以我呢还是有点比较心虚，因为我又不是就是真正的老师，我自己在唱。但我可以听啊，我说怎么都大概其这样，我就问我的老师，完了对呀，他说你不用那么，你应该有自信，你听的是对的，就是因为大概其他也是他觉得大家有同样的所谓的毛病，就是这样，所以这就是又是一个典型的这样哒哒哒哒啦啦，这没有任何关系，因为什么？咱们条件好，这有声音，所以呢。你反正也上也能出，也都就费劲儿就能出，所以就没有方法，这就叫凭着自己的这个条件好再就唱，所以这样东西有些时候你再好的条件，你要不给他方法呀，他艺术上就不美了，因为他所以我们还要当艺术家嘛，这样的话你就做不了艺术，因为你唱的东西就哇哇的没有任何修饰，你知道吗？完了，你这个可以唱，再大点你就唱不了了，因为那个时候你就该觉得费劲，完了就该不给劲了什么的，这个的就好多毛病就来了，你就觉得我现在这个唱这个没事，唱那个有事儿，实际上，因为就这么一点问题，造成所有的事儿都麻烦，所以呢，我觉得你呢压根儿就没用，这个也许紧张哈，就这身子跟你没有关系。完了和这个里边唱什么我也没觉得好像你指导多少，完了以后老师在那没关系，完了后到我这儿我一进就完了，而且那个进来嘛也是就滴答答的按拍子数，好啊，咱们刚开始可以这样做，我觉得应该这样做，因为什么呢？要是很多情况下呢，我们就有一种情况就是比较就有些人来得快吧，他哇哇哇唱出一大堆的毛病来，然后再去改特别难。所以你刚开始，咱们也可以真的一板一眼的按谱子，把字儿也唱准了，念清楚了，唱准了，完了把音符也唱准了，完了以后咱们再加东西，可以。咱们就是还是咱们人是很自然的东西，你说话的时候你自己不感觉，你是在用气呀。你说话的时候，你看我们都一直在说话，他就不停的流露，你不会觉得他一下捏一下，我说他不可能，你出的声音都这样，为什么都开着，很自然嘛，你就用呼吸在说嘛，就是这样，只不过在那我们唱的呼吸呢稍微不一样一点而已，对吧？所以能不能就是说，咱们用一下，就是咱们要制造这个乐器，给自己要制造乐器。你现在呢就用你那个嗓子就对付，你知道吗？那没有这个乐器，要制造这个乐器。所以刚才我们一直都在说，我们就说就跟他们有铜管，有的吹的，它都是管子啊，这是不是？长笛它也是，它都有管子，然后噜噜噜噜噜噜声音从这儿出，所以我们得给它也制造出这个，那就是我们的身体，我们的头部啊，什么各个部位这些东西。就是所谓的腔体呀，就用地方该打开的地方都打开，要积别，尤其这个东西，这个在丽娜是个小鬼头，你知道吗？所以他还特会来事儿，完了以后那还不老老实在这跟别人去调情去了，完了以后又在这去道歉什么，所以他并不是那个傻乎乎哒哒哒滴，你就不应该出这样的声音。所以，而且滴答的那个装音，滴，这就是他的这个性格，你知道吗？你就得给他唱出来。就是说，唱词儿。对，唱词儿，就在这儿说，因为你母音都说了吗？来。
你吸好那口气以后，就搁在那儿，就搁在那儿说就行了，别一个一个音儿给就是什么给劲儿，知道吗？不要每一个人都给劲儿，好吧？来，在这儿说，来。放这里边，你就感觉，你看，就往这里边，从这要冒出去，好吗？你看，这就挖自己，感觉你知道吗？这是不是挖洞吗？你就挖自己，这么着挖 ，OK？ 反正有字儿嘛，你就连在这儿连，因为什么？你气儿不连，所以你在这一个一个的蹦，好吧 ？OK。气吸住以后，就落到这儿以后，就在那儿说，你都不用动，它自己会动的。OK。可以。那个音量，好吗？这就是你，好吧，都不要给你一模一样。这个时候想点点音乐，它会帮你。这就是因为你一个一个的蹦的结果，好吗？OK。还从那地方，想好了。这就说明你为什么就会出现这，就是你气儿用的不够，所以哈哈哈就一下就进嗓子了，而且滴答答发，所以你气儿不能一个一个都给的那么足，你得算计好了这么简单的歌，好吧？这样唱就有意思了，所以发就太白了，好吗？OK。来，no sa fa， 来，no sa fa， 慢，你可以有时间，有足够的时间，no sa fa， 都用这儿，而且发就这都是死的、僵的，我们人是活的，音乐也是活的，好吧？发别在这，你就如果是我跟你说，你要保持住，现在你尽量用这儿，完了吸着的状态，你就不会出那种所谓的比较傻的啊的声音，就不会出，你知道吧？no sa fa， 就有劲了，好吗？OK。还从那儿来，他别想好了，因为你后有一个停住，完了后还要有一个渐弱，还要渐慢，所以把它分配好了。吸着往这儿唱，来。好，你能不能把这个地方别给它唱强了，相反的唱弱了，但是往这些地方走，好吗？而且需要时间没关系，你愿意听多久，当然不是说愿意听多久，可以听点没关系。来。
么说呢？不是说你不是好女人，但是你是个非常能逗人的人，你知道吗？去逗人，去诱惑别人。他说不个傻瓜，谁去呀？是不是？所以别傻唱，真的别傻唱。尽量往里吸，做它那个渐弱，尽量做好吗？OK， 还从那儿做。什么字？把。好吧。好。来。就这么大声。别往外出，往这儿出，好吧？我们坐在这儿了，让你用，你就尽量用上，好吧？而且滴答答答就扔到那了，滴答，你要再去了，它的位置就高，你这样的话一下滴啊，后边就听不见了。OK。Sapere， 我看从哪？è un contere, è un certo。这个，咱们这音乐上，哒哒哒，不，你得先走，你们老是脑子在后边，你知道吗？你还没到那，你先到那儿，要不然就老觉得我们在后边。è un certo， 我已经都还没出声，已经感觉都到那儿了。好吧，要不然老觉得就傻，好吧？OK。还说了 non lo sa fa， 别死啊，就降调了。non lo sa far，certo è un certo， 就从这儿往下来，哎呦，接着别重新起，好吗？是重新起，但是连着，它的句子要练好，好吗？来。Non lo sa fa。还细着唱，但是要说到。就真傻了，你知道吗？就唱傻了，好吧？咱们争取就 OK。再不进一点腔体，再不用一点这个，人家就看你啊，在台上就在那张嘴，听不见你的声音，或者只听见也不知道你在那说什么，所以这种时候就小心 sentire， 就别这么出，就这我看啊，sentilo battere， sentilo battere， 还得有，这多省事啊，别 sentilo 还使那么大的劲儿。还得不了好，是不是？来。你看，容易，还有就是有些时候我们很容易，我就发现那个两个子音 bella 或者是 battere 或者 promessa 这些东西，我们老咬不准。为什么？你不在气儿上说，所以你觉得battere。觉得你在那咬两个，实际上老出来是因为什么呢？你不到位，你不在气儿上去说，或者气儿上，对，不在气儿上去说，所以你老是吧
padre 那个字儿不叫 padre， 叫 battere。好吧，这就又说明就是说你只有在气儿上，你才能说出这样的东西，好吧？来 ，senti lo battere， 来 ，senti lo battere。Toccami qua, senti lo battere, senti lo battere。这个就特别像，你看还是脑子在后边儿。Toccami， 这个我没唱过，但没关系。Toccami qua, senti lo battere, senti lo。你老得走在前面，要不然哒哒哒哒哒啦啦啦啦。哦，好吧。对对对。OK。Senti lo battere, toccami qua, senti lo battere。OK， 来。Senti lo battere, toccami qua, senti lo battere, senti lo battere。人家在这个地方，人家没说，我们你看都是 senti lo battere, senti lo battere， 这儿叫 battere， 不叫 battere。而且音乐上它的音符也没那么长。咱们就按他写的去唱，唱也还可以吧，好吧 ？OK， 就从这 toccami qua，tocca 就是接触碰的意思 ，tocca 这得说出两个，你不在气上你就说不出两个来，而且要轻轻说，就实际上轻巧不说让你讲 toccami qua， 这就是我们又说到这个重拿轻放，这个用那个。就抬一个很大的东西的这感觉，完了去，嘣，就跟碰那个杯子，那个水晶，嘣，噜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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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吧？就那样碰，叫叭，就什么声音都不出，好吧来，好。嗓子，真的。这是有区别的，对不对？好，尽量吧，好吗？好。OK。对，而且你不能把它唱的滴啦哩啦哩啦，好吧？OK。而且这些所谓拉长音不是傻延长。有感觉，好吗？OK。从这个地方。稍微senti lo battere, senti lo battere, senti lo battere， 从那儿开始吧，好吧？Senti lo battere, toccami qua， 好近一点，好 ，toccami qua。对，尽量想这些地方。Toccami qua, senti lo battere。有意识的把这个嘴唇挪到后边去，就是嘴唇不要用这个后边，就感觉你的嘴呀是这样的，咱们能不能把这儿挪到这儿去？这样，senti lo battere, senti， 他把你的声音全部拉上，你进不去。你再用气的话，问题是你老往外杵，你就进不去。好吗？好。senti 就这个就一个挡音板上，蹭蹭蹭就往你的这个咽喉这后咽壁贴，往那打。就别打嘴上动作太多，那声音啊跟那个字儿要摘开了，我们全在一块儿，好吗？OK。别出那么大声。
就是干的，托个咪呱呱，托个咪呱呱，托个咪呱呱，托个咪呱，是不是？呱呱，这就不挂气儿，所以就也不又出来就直直的。完了以后，又做不了表情，完了以后又不感人，好吧？行。托卡咪呱呱，这叫做呱呱呱呱，你只有在气儿上能做，要不然你做不了，好吗？来，在这说托卡咪，托卡咪呱呱，托卡咪呱呱，托卡咪呱呱，托卡咪呱，托卡咪呱，又出去了，托卡咪，从这唱，呱，就第一行的2个小节，来。托卡咪呱，托卡咪，就别就尽量往里贴，好吗？贴住了，你不习惯，好吗？但是尽量，好不来。因为这个托卡咪不重要，这托卡咪呱呱，托卡咪呱。啊，来接。托卡咪呱呱，托卡咪呱。嗓子人托卡咪就要托呱托，你看托托托呱托卡咪呱，托卡咪呱，托托。对，但是你在试图，但是你已经习惯也这么走，你不会贴，咱们只能就慢慢去琢磨了。这1天2天做不到，但是你就知道这个就是，唱不着唱念。第一，声音又白了，完了后音乐上也白了，完了后又不感人，就。但是咱们2年级没关系，咱们还有好几年呢，是不是？慢慢，但是一定要记住往哪儿走。就是在练唱的同时把音乐别丢了。我们上学校的时候就容易，好在我碰上了一个非常好的老师，沈香老师跟李静伟老师，他们经常注意，就是说2个一块儿走。当然你声音没闹明白的时候，你想做你也做不出来，但是稍微弄明白了一点的时候，尽量把它也带上，不要忽略了，要不然的话养成习惯了以后就咣了，在那发声，唱东西就白了。完了之后也懂什么意思，但是也不会表现，因为没有养成就是尽量去琢磨这个歌曲内容或作品内容的习惯。